这一款是我们大功率焊机，型号就是 FH800A， 它是既可以冷焊又可以哑弧焊。上面这个就是哑弧焊的模式，下面这两个属于冷焊。冷焊的话是分连续焊和点焊，脉冲就是属于连续焊。连续焊的话，速度是1到30，1到30是由慢到快，30是最快，1的话是最慢。冷焊就是点焊。下面是一个主机默认的智能模式，然后这一款还有个附加功能是焊道清洗。焊道清洗的话是接在这个位置，有把单独的毛刷焊枪，既可以选择这个毛刷，也可以选择上面这个包布。